近台积电也能食肉末，左营大陆地价破百万，房价翻倍涨。自从台积电宣布在高雄男子设厂，左营大楼公寓或透天均价皆创下史上新高，连莲池潭附近区段没太多建设，人口年年流失的左营大陆生活圈也受惠。左营大陆位属左营西北侧，区段紧邻莲池潭风景区，是男子右仓至古山美术馆特区之间必经之路，因左营军港居民不少属军人与军眷。然而随着人口凋零老化，加上暑较早发展聚落，导致区域人口不断外流。苹果新闻网依民政局统计，左营大陆沿线包括城南、圣西、圣南等13个里县市合并后人口全面衰退，2011年1月的11044人衰退至目前仅剩9254人，减少达 16.2%。 早期左营大陆商圈十分热闹，即便居住人口不断衰退，但目前包括麦当劳、全联、屈臣氏等知名品牌均有设点。然而区段发展因莲池潭风景区阻隔，因此要到高雄市区如高雄车站、汉城区段、农子六等均不方便，仅能环湖行驶绕道通勤。加上属于较早开发的聚落，道路规划十分杂乱，有许多两到三名巷道仅能供机车通勤，因此常年来的购物需求不高。左营大陆因属旧聚落，可开发土地不多，长期以来缺少建设，因此房价没太多成长。没想到在去年房价出现暴涨，大楼房价均价首占二字头，透天厝成交总价也高达1811万元，较2020年成长 28.6%。 即便是物龄老旧公寓，也因整体市况水涨船高。实价登录显示，左营大陆492巷28弄物龄38年五楼公寓，2017年当年移转房价仅180万元，2018年上扬到345万元，去年10月同户再度成交达370万元，今年房价飙涨106%。位于左营大陆店面，打着进台积电设厂效应，地坪32.06平，建坪145.26平，物龄36.6年，地上五楼透天厝，开价3450万元。即便该户土地属容积率达630%，商事用地分区，换算每平地价达107万元，刷新当地新高。另有乌林64.7年透天店面，地坪43.56平，建坪30.98平，目前以总价2980万元出售，换算每平地价68.4万元。左营大陆与莲池潭的风景区相邻，那因为它的巷弄比较多，而且有不少公庙的聚集，所以房市的交易比较没有那么热络。那然而这一波强大到了台积电的效应呢，让不少中古屋的房价三级跳，如地上五楼屋龄40年的老公寓，过去成交的单价大概是在8到11万之间，那现在呢，屋主期待可以成交17到19万，甚至于开价突破了二字头。苹果新闻网走访左营大陆，发现商圈沿线不少招租甚至出售看板，部分店面甚至提供给夹娃娃机业者租用，但仍有建商积极卡位。以近年来包括周边果贸新屋房价要挑战三字头成交行情，该区未来新屋售价可能比较办理。